各位朋友，中國真的不能再當爛好人了。路透社和彭博社等多家外媒近日報道，由於中東戰火的蔓延，導致霍爾木茲海峽被封鎖，全球最大的尿素進口國印度的天然氣和化肥供應鏈遭到了毀滅性的打擊。眼看着春耕要開始，地裡沒肥料，老百姓可能要餓肚子了。印度慌慌張張的找中國，求中國放寬尿素的出口限制，幫他渡過難關啊！消息一出中國又有不少人開始心軟了，說什麼中印關係剛好點，應該展現大國情懷，用化肥外交拉一把印度。但是呢，你不要太天真了。這種想法簡直是傻到離譜，你現在拉印度一把根本不是行善，而是妥妥的資敵，你這是叫好了傷疤忘了疼，明白嗎？印度的求援從來不是真心的求助。咱先把話给說透了，印度為什麼會缺尿素核心就是他自己沒本事出那個足夠的產品，還要把命门交到別人的手裡。印度是全球最大的尿素进口國，國內 30% 的普通的化肥， 80% 以上的特種化肥都要靠进口，而生產尿素的最關鍵的原料是天然氣。它的天然气大多要從中東进口，運輸必須得經過霍爾木茲海峽，現在海峽被封鎖，運天然氣的船進不來，印度的化肥廠要不停工，要不減產，眼看着春耕要開始，地裡沒肥料，莊稼長不好，老百姓可能沒飯吃，這才着急去求中國。最讓人不齒的是，印度求中國的同時還在背後搞小動作。就在3個月以前，印度總理還高調的宣布要開啟化肥自主的新篇章，甚至揚言要向緬甸、不丹出口化肥，那股子驕傲勁兒仿佛已經擺脫了對進口的依賴。結果才過了3個月，就因為霍爾木茲海峽的封鎖徹底露了原形。更可笑的是，印度一邊向中國求援，一邊還在偷偷的跟以色列搞好關係，不僅高調訪問以色列，還跟人家升級了所謂的戰略夥伴關係，大量購買以色列的先進武器，包括無人機、遠程導彈，這些用來對付中國的裝備。還有人說賣尿素賺外匯是好事兒，可大家有沒有想過，印度現在急着要尿素，可能會出高價，但等他緩過勁兒來，立馬就會翻臉不認人了。印度的性子從來都是這樣，用得着你時放低身段裝孫子，用不到你時轉頭就給你捅刀子。而且呢，中國的尿素也不是無限量供應的，中国的尿素生產靠的是煤炭，虽然產能占全球1/3以上，但中國有明確規定必須先保證國內的春耕用肥，剩下的才能考慮出口要是為了賺那點外匯，放寬出口限制，萬一中國的農民不夠用了呢，影響了國內的糧食安全，那才是撿了芝麻丟了西瓜吧。可能有人會問，印度就不能找其他的國家幫忙嗎？還真不能。全球能在春耕的旺季穩定供應這麼大缺口的尿素的只有中國，其他的國家要么能自己的產能不夠，要麼也受中東局勢影響，根本幫不上忙。印度也是沒辦法了，才不得不放下大國身段來求中國。但大家千萬別被他這副可憐相給騙了，他心裡打的算盤比誰都精啊！不要忘了那些年，中國企業在印度栽的是血本無歸呀！印度忘恩負義呀！中國企業在印度遭受的重創歷歷在目很多中國企業當初是抱着誠意去印度投資建廠，想一塊發展，可結果呢？全被印度政府坑的血本無歸，有的甚至是直接趕出了印度市場
最典型的就是小米啊，前几年在印度做的风生水起，差不多每3部手机就有1部小米的，占了印度市场的半壁江山啊。在印度耕耘了9年，投入了大量的资金和技術，结果印度政府突然出手指控小米違規轉移資金，一下子凍結了小米差不多48億元人民幣的資產呢。你要知道，小米在印度9年的累計利潤還不到這筆凍結資金的1/5啊，等於小米在印度白幹了9年，最後還倒貼了錢。更過分的是，印度政府還要求小米開放印度資本入股，核心高管必須是印度人，還要把手機制造和組裝都要交給印度企業。說白了，就是想把小米的技術和產業鏈全都據為己有啊！不只是小米、OPPO、vivo 這些中國手機品牌在印度也沒有逃過被搶劫的、被打壓的命運吧。2021年年底，印度政府突然发动大規模的行動，全國20個城市同時搜查中資手機的企業，理由是查稅。從首都德里到經濟中心孟買，再到科技中心班加羅爾，沒有一家中資手機企業能夠幸免啊！這次搜查之後，中國手機在印度的市場份額大幅下降，小米從市場第1跌到第3，很多企業被迫縮減在印度的業務，損失慘重。除了手機企業，其他的中國企業也沒逃過印度的收割呀。長城汽車曾經計劃砸10億美元在印度建廠，結果項目直接擱淺，前期投入的資金全部打了水漂。螞蟻集團、騰訊這些企業也紛紛停止了在印度的新投資，只能割肉拋售印度初創公司的股份，狼狽退出。大家可以想想，這些中國企業哪一個不是抱着誠意去印度的？哪一個沒有給印度帶來就業和稅收啊？可印度呢，一旦覺得自己不需要這些企業了，或者是搶佔人家的技術和市場，就會找各種理由打壓收割。這種過河拆橋、忘恩負義的做法不是1次2次了，而是印度的常態呀。幫印度就是養虎為患啊！有人會說，過去的事兒都過去了，現在幫印度一把，說不定能改善中印關係。這種想法簡直是太天真了。印度的投機本性從來就沒有改變過，他從來不會因為你幫了他就真心和你好，反而會覺得你好欺負，以後會變本加厲的算計你。印度一直有一個大國夢，總想跟中國平起平坐，甚至是超越中國。為了實現這個夢想，他不惜跟美國、日本、澳大利亞搞在一起，組成所謂的4方安全對話，目的就是為了制衡中國。這些年，印度在邊境問題上也沒少挑事啊，時不時就制造摩擦，侵犯中國的領土主權。就在他向中國求援的同時，還在偷偷的加強邊境的軍事部署，購買先進的武器，其用心可想而知啊。更關鍵的是，印度的工業體系非常薄弱，他一直想扶持中國的產業鏈，而中國的尿素生產技術、手機制造技術都是他夢寐以求的。這次他求中國放寬尿素出口限制，一方面是為了解決眼前的春耕危機，另一方面也是想趁機觀察中國的工業能力，甚至想通過各種手段獲取中國的化肥生產技術。一旦他掌握了這些技術，實現了化肥自主，下一個就反過來跟中國競爭，甚至會聯合其他的國家打壓中國的化肥出口。還有一點大家必須清楚啊，糧食安全是一個國家的根本。印度一旦解決了春耕用肥的問題，穩定了國內的糧食供應，就沒有了後顧之憂。到時候他在國際上的底氣會更足，跟中國作對的膽子也會更大。現在你幫他就是給他輸血，讓他有能力來對付中國，這不是資敵是什麼呀？有人可能會拿出2015年中國援助印度洪災的事兒來說中國曾經幫助過印度，現在印度有難，我們也應該幫。可大家別忘了，當年的中國援助印度是出於人道主義精神，可印度並沒有記住這份恩情啊。就在中國援助之後的不久，印度就開始打壓中國企業，在邊境制造摩擦，可見对印度這樣的國家，善良是換不來真心的，只會被他當作你軟弱可欺。中國從來不是一個冷漠的國家，我們願意幫助那些真心友好、懂得感恩的國家，但絕不會再當爛好人了，更不會去幫一個忘恩負義、隨時可能會反咬中國一口的國家。印度的這次求援看似是一個簡單的求助，實際上背後藏着是投機和算計呀。善良要有鋒芒，援助要有底線，不做爛好人，不養白眼狼，這才是中國
該有的態度。點個訂閱，咱們下集再聊。